我们看这题目，若 4x 方减2的 x 方减2是大于 0， 求 x 的范围。那么这里我们先令这 y 是等于2的 x 方，那么这时候 y 取平方就是2的 x 方取平方，那么这等于2的这相乘，这是 2x 方，那么2的 2x 方我们可以把它写成是2的2次方括号的 x 方，所以呢这是等于4的 x 方，因此呢原来的不等式我们可以把它写成是这是 y 平方减 y 再减2然后再大于0。这时候我们可以做这样分解，这1是1乘以1，2是1乘以2，那么因为这里要负 1， 所以我们负号给2，这样子可以得到负2加 1， 这是负 1， 所以呢这个式子我们可以把它写成是这是 y 加1去乘以 y 减2然后再大于0。那么这相乘大于0，我们得到的是大于大的或小于小的，所以呢这是 y 大于2，或者是这 y 要小于负一，但是因为 y 是等于2的 x 方，这指数，指数是恒正，所以呢这 y 小于负一是不合的，因此呢 y 大于2也就是2的 x 方大于2，那么2呢就是2的一次方，这时候因为底数是 2，2 是大于1的数，所以当我们把次方拿下来做比较的时候，我们要维持不等式的方向不变，所以呢答案就是 x 大于1。这个答案